上集的肌肉训练得到热烈的回响，那今天黄医师跟大家分享第二个很重要的动作。那这个动作一样是训练我们的嘴唇跟舌头的力量，那就用你的舌头去顶住我们的嘴唇跟牙齿中间那个缝缝，然后我们就顺时针绕一圈，大概10秒钟这样。这个动作重点是你要慢，要确实，你要把你的舌头顶到最外面。如果不确定的话，你可以用你的手指头去引导你的舌头，像你要感受到你的舌头顶到你的手指头，这样子就很确实可以训练到你肌肉的力量。顺时针5圈，逆时针5圈，其实早中晚这样子做，对你的打呼会有一定程度的帮助。我是黄哲伟医师，懂孩子的鼻子，通大人的鼻子。需要详细的动作解析图，请在底下留言肌肉训练，我把详细的图传给你哦。